后来继续这件是跨国的爱情诈骗案。新北市新增一个70外岁太太，伫个面册熟悉一个查甫人，对方讲伊伫个盐门的阵地咧做军医，双方是愈讲愈投缘，佮讲伊想要来台湾，要甲伊做伙一世人，但是无钱买飞机票，爱这个太太就汇17万互伊。加在银行的行员发现无对当，偷偷来通报警方。这个警察是苦到无心，有嘴讲到无烂，甲苦劝半点钟。这个太太也是真坚持要来汇钱，尾也讲到1点，伊才来相信。这个对方人伫个盐门，但是银行的口座伫个台湾，安尼对方是要安怎来领钱呢？这个太太听到这，才总算来澄清。会到3重邮局，3重邮局哦。你手机就有看，我要帮你看一下资料。银行行员假要对资料，不过其实是要看手机的对话记录，因为70外岁负责人要汇真侪钱，煞讲袂清楚对方的身份。你敢有见过面吗？有啊。伊伫倒一间病院？伊伫军呢。倒一间军呢？3军总医院？不是啊，在国外啊。这位查甫讲是盐门的军医，知影负责人洗油纸，照三顿甲关心，甚至佫讲想要来台湾陪伊，希望汇款，互伊去买机票。那是我朋友啊。啊，伫倒位熟悉？这边啊，伊伫做中医啊。做西医外科啦。行员警一直甲动，不过负责人原本也是真相信。指出了一招，就是跟他讲说，你要汇款这2个账户其实都在国内，一个是在3重，一个是在新竹啊。如果你的朋友是在也门，如何能够拿到这2笔汇款？讲这句话，才互负责人清醒，相信对方是一个骗子。警方提醒，类似爱情诈骗，拢会经一寡家己大或者是失婚的负责人，来路不明的朋友，若是讲着汇款或者是领钱，就要特别注意。